地区的观众朋友，从现在开始到中午之前，会是金门地区风雨最大的时候。所以，如果金门地区的观众朋友，您觉得刚刚风雨很大的话，您更要小心了，因为接下来预计呢会在金门地区刮起14甚至是15级的一个强阵风，这是很有可能会把路树给连根拔起的一个非常强的威力。主要原因就是我们来看杜苏芮它现在的中心就在金门的附近，而且呢它的10级暴风半径，也就是眼墙周围最强的这个地方，目前就扫进金门地区。而在清晨、凌晨这段时间，澎湖地区也被这个10级暴风半径给横扫过。所以说呢，在当地也出现了14、15级的一个强阵风。相信金门跟澎湖地区的观众朋友，很多人都有收到了防灾警告的警示，要留意到今天中午过后，风还是很强，可能要到今天的下午甚至是傍晚才会有缓和迹象。而且目前暴风圈持续笼罩苗栗以南地区，但是因为逆时针的环流影响，所以说包含苗栗以南一直到屏东，现在都还是陆警的范围当中。也带您看了昨天的时候呢，杜苏芮它的速度很慢，就是因为它一度出现了双眼墙。那么现在呢，置换成功之后，可以看到它的强度现在又来到了巅峰。虽然说在接近中午的时候就会登陆中国大陆，快速削弱，但是目前为止它的中心点还在海上，可以支撑它维持中度台风的等级。所以说呢，在金门、澎湖地区以及南部地区、中部地区的观众朋友，依旧不可以掉以轻心。现在呢，还是会有很强的阵风，甚至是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降雨下来。来看到从昨天2天开始，一直到今天为止的累积雨量，在整个花东地区到恒春半岛地区下起了非常惊人的雨势。目前最多的是落在屏东太武乡1500多毫米，台东也已经来到了1000毫米，还有像是花莲也有接近大概800-900毫米的一个惊人累积雨势。在过去1个小时的时候，主要的降雨还是落在东半部以及南部地区，但是我刚刚特别提到了金门、澎湖，现在呢被10级的暴风圈给扫过，所以说时雨量大约落在30到40毫米左右，这个雨势不小哦，所以提醒强风又带来豪雨，真的要特别小心。那么来看看雨势风速什么时候会减缓一点？来看到今天凌晨的时候，它的中心点在我刚刚提到澎湖的位置，所以说南部地区金门、澎湖会觉得风还是很强。那么到了今天中午的时候，预计它的中心点就会登陆中国大陆，到时候呢，在整个本岛地区的风雨都会缓和。但是金门、澎湖地区可能要等到今天的下午甚至傍晚之后，等到陆上还有海上台风警报一并解除，才会真的有感的趋缓下来。但是我要特别提醒的是，就算接下来台风登陆之后，还是要特别留意长浪跟浪高。目前在整个西半部地区、恒春半岛一带，还有离岛地区，都还是有出现5米、6米，甚至是7米以上的浪高。当然也会有长浪出现。就算接下来到了周末假期，也尽量不要前往海边以及山区，以免造成危险。以上是这节气象，再把时间交还给慧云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TVBS 新闻网 APP。